刘诗诗可以说是少见的气质型美女了，无论穿着什么都会给人几分典雅大气的感觉。但即使是这样的，她有时候穿衣打扮也会有失误的时候。格纹西装可以说是最显气质的西装款式之一了，无论是男性穿着还是女性穿着，都会给人几分优雅干练的感觉，即使是刘诗诗也不能例外。简洁的以棕色为主的西装让她看起来别具几分女人美，休闲的款式还别具几分潇洒的感觉。但是中长款的西装也很容易就让人显得身材像是55分的一样，刘诗诗就可以说是典范了。稍长的西装显得她很瘦矮小，而且那搭黑色的上衣以及长裤的穿着方式看起来太过的休闲了，和西装给人的干练利落的气息完全不一样。而马思纯穿着的就可圈可点了，灰色的格纹西装让本就有点爽朗的她看起来更加的帅气潇洒，看起来很是个性。而且同样是稍长一点的款式，但是马思纯这样下衣失踪的穿着方式就显得整个人高挑多了，一点都不会给人矮小的感觉。那搭简洁的白色上衣以及短裤的穿着方式还具有很好的减龄效果，让本就年轻活力的马思纯看起来更加的青春，这样整体休闲干练的穿搭看起来很是吸睛了。眉目清新姣好的马思纯穿着这一身更是给人几分难以移开视线的感觉，同样是格纹西装，把两个人放在一起可以清楚的看出两者之间的差距。马思纯无论从气质来说还是效果都要更加的出众。当刘诗诗穿格纹西装惨败马思纯，才知道露腿与不露腿的差距有多大。